有一个年轻人站在他自己故乡的土地上，在都兰那边，他说：“别在台东的土地上轻易的说爱我。”我们欢迎苏碧。大家好，我是一个干嘛不？其实我打通了，大家晚安。年轻人，我回来了。我在台北工作很久了。其中很多事情用唱歌好了，然后我们没有忘记我们自己的家乡，这首我在那边唱，辛苦这五年时间一直在部落里面带着我们杜兰部落的弟弟妹妹们，但改变是辛苦的，我觉得，但是我们要相信我们的决定，要有勇气，好不好，年轻人？
行动来改变这一切，就是要改变。就是要改变，就是要改变，就是要改变，就是要改变。